3条人命，10多次重伤，发生在哪里？不是战场，而是现代汽车在乔治亚州的电动车工厂。自2022年开工，事故频发，有人高处作业未系安全带坠落，有人被叉车碾压。《华尔街日报》引述多名现场安全协调员称，缺乏经验的移民劳工与松懈的安全执行是风险的关键。2025年9月，美国移民与海关执法局 ICE 在此展开行动，拘留数百名韩国工人。美国国土安全部 DHS 称其为历史上最大单点执法突袭。这座未来工厂被推到聚光灯下。现代汽车回应已完成全面审计，强化监督与培训，严格承包商准入与问责。CEO 何塞·穆诺斯表示，安全先于一切，话已至此，关键在落实。建设仍在继续，底线也该更清楚，速度可以慢一点，安全不能退一步。结论只有一句：光环再亮也挡不住事实，把安全带系在每个人身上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第一时间为你提供最新的新闻消息。谢谢点赞。